37岁的前无线小花乐同是歌手出身，在无线拍过不少剧集，到2017年决定离巢外闯，发展洋酒事业，近年转型做飲食旅游 KOL， 经常拍片分享近况，而且成日着上性感比基尼，俘虏不少粉丝。近日乐同远赴哥本哈根，在一间米芝莲餐厅品尝美食，见他身穿中空晚装，展示出白滑肌肤，外貌完全似是20岁出头，令人非常羡慕。